朕只想宠你一人，把你宠到万人之上。可是这拉仇恨，你把我当活靶子呀？ 纵有万箭向你袭来，朕也会护着你。哎呀，你看你每天就知道皱着眉头，而且你还要加班，还要熬夜，还要科书，你最适合吃这些了。你懂什么？ 那你就讲给我听啊，让我也替你分担一下。 我替你答应了，我那还不是为了保护你啊！你有什么本事，敢来保护朕？是，我是没本事，我就应该让你被水淹死，被刺客刺死，被女人给害死，关我什么事啊？你放开我！我困了，我要睡觉。别动，朕再抱一会儿就走。 你先放手！你先，那我不客气了。敢威胁朕？认不认输？ 你要的漫天星河，朕给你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都说了，我不想见你，我讨厌你，我讨厌你，我最讨厌你。就算你把星星摘下来，我也不想原。